确实挺一般。你说就像咱们那种，差一点点就能堪称完美的这种，直接分分钟的事儿。一会儿我就讲，晒干，加一个微信。啊，他肯定会说，肿了，那肿了点微信啊。你脸红啥呀？姐妹，我去。你很美，去吧。后来遇见他，陪我春秋冬夏。为所有爱执着的痛，为所有恨执着的伤。都偷点啥呀？恶心。还有呢？扫帚。还有呢？戳子。不是你不能偷点别的啊！马哥，我偷这东西最大不大？关键你不是最大不大，你偷这玩意儿我他妈不会写呀！存了钱干啥？长大了？长大了，长大了，找娘们儿。干啥？找娘们儿啊！跟谁学的这话？重新说一遍，存了钱长大干啥？存了钱长大了。长大了，买东西呀，买水果呀，找妞们啊，一个字，绝！爸，这屋楼下村里营业了，咱俩吃串去。哪有钱呢？刚上班没开支。我这有啊，二十够不？二十，那不够你自己塞牙缝的呢。那总比你强啊，你连二十都没有。瞧不起谁呢？咋的没有4块钱呢？那得看，每次开支我都是1块钱，怎么着呢？妈，听见没有？啊？我知道了，你等我回来啊，看我咋收拾你啊！我太难了，那我吃。这是什么？拿出来。你看你这散了就不行了吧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老弟，这学的你还是得买这个。我操！你居然有6位数存款啊！啊，咋了？你怎么瞒着我呀？我以前怎么不知道呀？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！我给你看，快点！你知道它是6位数就行。给我看看，你瞒它干嘛呀？居然瞒着我！做个梦。我不瞒。Thank you.